自由的步炮协同，人家的火力支援不是榴弹炮就是大口径的加农炮，而他们却只有一个小小的炮排，十几门60迫击炮。冲锋的步兵就更加夸张，别人的军队动不动就是整营整营、整团整团的集团冲锋，而他们上阵的却是几名老兵带着一个第一次上战场的新兵连，百来号人，以这种火力去攻美国老一个师严防死守的一条山脉，甚至连鸡蛋碰石头都算不上。还没等他们接近阵地，就被山头上不计成本的侦察火力轰成了灰。然而让所有人都没想到的是，就是这样的两支队伍拼在一起后，却打出了一个不可思议的奇迹。他们连续打穿七个山头，硬生生地将美七师的长蛇阵拆成了两截。那么这究竟是一场怎样的战斗？战士们又是如何做到的呢？被打到首尾不能相顾的美七师为了逃命又有多荒唐呢？今天就让我们一起去看看志愿军的小兵群战术是如何打出兔子更鹰的经典一战吧。前面我们讲到，135团的七连穿过敌人的十层火力封锁线后，来到了二号高地的下方。由于新战士的误伤，使得前来接应他们的坑道部队失去了战斗力。为了完成任务，七连只能独自向山头发起进攻。当然，七连也并不是孤军奋战，在他们的背后还有一支炮兵部队，就是135团三营的一个机炮排。这个炮排一共才十几门60迫击炮。要说美国老的203榴弹炮是大型的烟花秀的话，那么60迫击炮顶多只能算个二踢脚，但正是这个不起眼的二踢脚，却打出了一个令美国老的炮兵们无地自容的奇迹。当时美七师虽然占领了上甘岭的表面阵地，却怎么也清除不了志愿军的坑道。无奈之下，他们只能在坑道口的上方修建大量的水泥盒子进行24小时封锁。面对这种西方人常用的堡垒战术，对于重火力都不多的志愿军来说确实十分有效，所以包括坑道里与坑道外的战士们整天都在琢磨破壳之法。尤其是后方的炮兵部队，他们除搬运炮弹就是研究如何收拾这堆水泥盒子，偶尔打几发测试炮弹，不是打偏了就是威力不够。所以藏在里面的美军一直自信满满的以为自己的龟壳子坚不可摧，谁不知早就成了别人碗里的菜。随着进攻命令的发起，早已按耐不住的炮兵们快速去掉伪装，十余门迫击炮以每分钟20发的射速，对着早已计算好的射击诸员就是一阵猛烈的火力输出。二号高地上瞬间硝烟四起，火光冲天。60迫击炮虽然打不出大口径炮火的那种地动山摇的感觉，但炮弹的准确度几乎成了山头上美军挥之不去的噩梦。战后据幸存的美军回忆，志愿军的炮弹准确到能从射击口飞进他们的地堡，所以十分钟不到，机炮排就摧毁了山坡上的大部分地堡。失去了龟壳护体，美国老的那帮秀才兵纯拼手中的机步枪哪是志愿军的对手，三下五除二就拿下了二号高地。紧接着他们又跟随着炮弹的炸点继续向前发起猛攻。俗话说兵败如山倒，这支刚刚整补后的新兵连竟然以摧枯拉朽之势一口气打穿了两条山脊，收复了七个阵地，之后便撤进坑道，阵地则交由135团二营的四连来防守。他们这一打可以说将山头上的美七师彻底给打傻了。原来士气正旺摆出长蛇阵准备向北推进的他们，竟然被这个小小的七连拦腰斩成了两截，直接让其首尾不能相顾、全军覆灭的风险压在了头顶。第二天一早，美七师便开动了所有的战争机器玩命反扑。那么四连的战士们又是如何将美军的这支王牌打到心灰意冷、弃阵而逃的呢？请看下集《猥琐发育5坚如磐石》。